晚清真实老照片，第二幅隆裕太后，第三幅婉容的外祖母。一，爱新觉罗溥仪。爱新觉罗溥仪，中国最后一个皇帝。据一自传《我的前半生》的详细记录，他从登基到流亡到接受新中国改造的过程，从末代皇帝充满了悲喜剧的人生道路中，可以清晰地瞥见特定历史环境下近现代社会的变迁。溥为溥仪中间戴墨镜和润其婉容的胞弟溥杰又二、庄士敦又三的留影。当时他们刚打完球去故宫御花园游玩，这张照片拍摄于御花园阁楼二层，看众人惬意的模样，生活过得很是美好。二，隆裕太后。隆裕太后叶赫那拉敬芬，挑明熙子，慈禧太后的亲侄女，光绪皇帝的嫡妻。当时光绪皇帝到了大婚的年龄，慈禧为了更好的掌控光绪，同时也为了续写叶赫那拉氏荣耀，因此钦点敬芬为皇后。光绪皇帝和慈禧太后的相继去世，敬芬升为太后，也就是隆裕太后。隆裕太后从皇后到太后，看似地位尊贵，是慈禧太后继承人，实际上一生过得都十分不顺。根据美国传教士赫德兰在一个美国人眼中的晚清宫廷里说，隆裕皇后长得一点都不好看，她面容和善，常常一副很悲伤的样子，她稍微有点驼背，瘦骨嶙峋，脸很长，肤色灰黄，牙齿大多是蛀牙，她十分和善，毫无傲慢之举。三，爱新觉罗·玉朗贝勒福晋。爱新觉罗·玉朗贝勒福晋的留影，容貌清秀，端庄娴静，散发出来的气质带着那个时代的服饰特有的精细和雍容。爱新觉罗·玉朗贝勒福晋是末代皇后婉容的外祖母，颜值来说两位佳人各有千秋，然而婉容一生坎坷。1924年冯玉祥发动北京政变，11月5日溥仪被驱逐出紫禁城，婉容也随之离宫。1931年文秀掀起一场中国历史上绝无仅有的妃子和溥仪的离婚风波，正式和溥仪离婚并公告天下。后来溥仪抛弃了婉容，独自去了长春，婉容身份尊贵，却从他踏入皇宫的那一刻起便注定了凄婉的终生。四，唐仪莹。唐仪莹是清末皇帝溥仪亲弟弟溥杰的妻子，珍妃和瑾妃的亲侄女，才貌双全，又是镶红旗少有的美人。唐仪莹20岁的时候，瑾妃做主将她许配给17岁的溥杰，于1924年1月12日完婚。唐仪莹成婚过后，经常和社会上的风流帅哥混在一起，也包括张作霖的长子、风流倜傥的张学良。在溥杰留学的期间，唐仪莹和浙江军阀卢永祥之子卢小嘉在一起，还将北平醇亲王府的大批的财物盗走。原本两人婚姻都十分不幸福，闹成这样只能分道扬镳，离婚收场。溥为瑾妃和侄女唐仪莹一起游玩的留影，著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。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